好，各位同学，我们接下来要往第二段的第二部分来看。姓氏酒，姓氏酒就是，他生性，氏就是喜爱，喝酒，生性呢喜爱喝酒。家贫不能常得，就家贫就家境，贫就是贫穷，不能够常常得呢，就是得到。那我翻译的时候就是有酒喝啊，或者是翻译成得到也可以。亲就是亲人，旧就是老朋友，知就是知道，其是代词，就是指五柳先生陶渊明啊。如此啊，知道五柳先生如此就是他的状况。或就有的人，治呢就是准备，准备酒来招待。之呢就是他，这是五柳先生。造饮则进，造饮呢就是一喝酒，一喝酒呢，就是往往就的意思，喝到尽兴。尽兴。期待必醉，就期待自己呢一定喝醉。既然，既就是既然，既然喝醉了，就告退。从就是从来不会恋情就是舍不得。去留翻译的时候翻离开。所以呢，去是离开，留是留下。那我们翻译的时候取去的意思，所以它是个偏义副词。偏义副词呢，就是两个相反的词。只取一个意思，像什么呢？忘记，忘记是取忘还是起句啊？当然是取忘。国家，取国还是取家呢？还是取国？像这种都是属于偏义副词。OK。
所以呢，他先从一开始用读书，再来呢从喝酒开始讲啊。那喝酒对他来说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啊，但是呢，因为家境很穷，没办法得到，然后他的亲朋好友知道他的状况这样，有的人就准备酒来招待他。那一喝酒呢，一喝酒哦，赵颖就一喝酒，就往往呢喝到尽兴，那就期待自己一定要喝醉。那既然喝醉了，他就告退哦，臣不吝情去哦，臣就是从来不会舍不得离开。OK，这是这一段的